我记得我小时候犯错，最多一次写过200份检查。你的影响力比较大，就300份吧，必须是手写，对吧？赵小川，你是从犯，按理说也应该写150份。但是我觉得你的天分不是文字，不是这样，你交出一份我们公司官网界面的全新设计方案，就当是将功补过吧。我奇怪的是，这件事无论怎么看，你都是受害者，你为什么要站出来？我的微博里有500多万粉丝，如果你们想进一步跟我交流的话，我不介意再多你们20个，并且我承诺，我一定回复你们。真的？扫一下微信吧，你有意思这个。一个人会分。这小事到了王思远身上，都能让他变成一次出风头的机会，我也真是服了。您看他那个做派，整的自己跟个演员一样，那群实习生看他的眼神都跟看偶像一样。这年头，办实事的人不得宠，只有那些玩花活的人得宠啊。行了行了，老大，咱们不生气了，马上到吃饭时间了，咱们去吃饭去吧。哎，我没法跟这种人一个桌吃饭啊，这饭我不吃了。别，老大，这么做太明显了。哎，先生，找地儿写检查吧。对啊。就在这儿写吧。写了几份了10份吧。挺快的。写完放我办公桌上就行了。哎，王总，陈总，不好意思，让你们久等了。没事。王总，今天您要的芥蓝和菜心没有了，我给您点了西兰花，还有这个丝瓜炒蛋。可以，只要有素就行。好，陈总，今天给您点的兔油牛腩，还有辣子鸡丁。哦，好，有肉就行啊。谢谢啊。今天什么好吃的？是我妈做的吧？不是，是太太特意在大东北给你订的。肯定不是啦！您真的回答我。王总，今天您要的芥蓝和菜心没有了，我给您点了西兰花，还有这个丝瓜炒蛋。可以，只要有素就行。陈总，今天给您点的是这个辣子鸡丁。好，有肉就行啊。哎，郭姐，我问你个事儿啊。你说，一个吃素的人给他吃肉，然后一个吃肉的人让他吃素，他们会怎么样？吃素的人啊，是不好给他吃荤的。吃素的人大多数信佛，这是会让人家翻脸的。会翻脸。对。陪我在你们这层跑一圈吧，看看缺什么，后勤部那边还要登记呢。好，走。
没了。但最好别用上回那个牌子啊，听说有人过敏，最好换一个温和不刺激的。这个反正我到时候跟他们说，他们换不换我就管不着了。别这样啊，怎么说都得争取一下，行不行？好吧，我看看吧，说说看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没事。把蓝饭盒里的肉都加到红饭盒里，蓝饭盒里多加蔬菜。蓝饭盒里的肉都放到红饭盒里，把饭盒里的肉都放到红。当然了，当然了。你能让我先吃口饭吗？哎，陈建，你这周末之前能不能把你的那个新的销售计划给我啊？周一飞东京，正好飞机上看。有难度，我尽量。哟，开戒了。什么时候改吃荤了？没改啊，这不是饭盒里肉多吗？随便吃一口呗。吃得惯吗？偶尔吃一次还行。哎，我知道你爱吃肉，我建议啊，以后啊少吃点，吃多了没好处。正好我这今天也没肉。没有吗？薇薇，这事你确定吗？你能不能？行，我相信你，啊，谢谢你啊。好了，我明白了，拜拜。老大，薇薇安斩钉截铁地说，这饭菜他没搞错，而且他从来没搞错过。那就怪了，我的肉怎么跑到汪思远的饭盒里去了？是啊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他汪思远把我的肉从饭盒里拿走了呗？不会吧，老大，他那么大一 CEO， 他至于多吃你几块肉吗？他吃素可吃了几年了，今天当着我的面，面不改色心不跳的吃了一大块肉下去，这不就明摆着点我呢吗？啊？点你？他点你什么？不就是没按照他的节奏来，没在他规定的时间交策划案，心里不舒服呗？哼，真是办公室政治啊！这领导都得有点斗争艺术，吃个肉都不是白吃的。哼！哎，不是这车怎么了？哎，老大，停！哎，我来看看，我看看。哎，不得了，这可能就是爆缸啊！爆缸，老大，这车可不敢再开了。对，这车他妈几10万公里了，早该扔了。销售总监呢，我当的真他妈窝囊。哎。
格格，你能给我看看那个短信吗？来，给我看看。你得保证不会告诉别人。我不告诉别人，你快给我看吧。哎，你还是发誓吧，发誓不告诉别人。我发誓，我不告诉别人，行了吗？行。给。宋暖，你让我回忆起我的大学时光，你就像春光、火焰和热情。GM 的工作压力太大了，最近我觉得整个 GM 都是灰色的。你明天愿意给我带来一抹春光，一抹亮色？谁给你发的呀？这不写着呢吗？汪总，我知道，只是我不敢相信。天哪，什么意思啊？他喜欢你？不可能！哎呀，怎么不可能呢？哎呀，你别慌，来坐下，我慢慢给你分析一下哈。像你这种清纯的小萝莉型的，肯定是很招大叔的。再说了，人家汪总又没跟你说什么，他不就是跟你表达一下他自己的心情吗？这是很有分寸的。像他这种地位的人，总是会有一些烦心的事儿吧，所以呢，需要像你这种小萝莉啊，倾诉一下。他，什么灰色啊，什么亮色呀？我能带给他什么亮色啊？灰色就是代表我们 JM 沉重又无趣的工作环境。亮色嘛，就是这个。他不就是希望你能够穿得像这个花儿一样的五彩斑斓、青春亮丽的，给我们带来一种特别清新的活力。这不就是春色吗？必须要这样吗？当然了。哎，拿，我来给你回。那怎么回？看我的。谢谢你，汪总。如果是这样，我很荣幸，在我心里，你是参天大树，广袤茂密的森林。哎，我觉得还是别发了吧。就这样，挺好。什么森林大树的，这不太好。就这样，你不懂，这是文学。你别发，赶紧给我，不能发呀！森林大树不。谢谢您，汪总。如果是这样，我很荣幸。在我心里，您是参天的大树，茂密广袤的森林。你说这女的外表长那么清纯，内心原来那么狂野啊！哎呀，真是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啊！再给她回一条。哎，我说你够了吧？Flash 动画闹那么大，你是不是在这个世界上除了欺负宋暖，你没有其他别的乐趣了？哎，我就是看她不舒服，我就是要找她，我弄她，我看她捅娄子我就高兴。哎，你别发了，你给我干什么？你队长，格格，快来！快点！你过来，我看看后边。转！格格，这还露啊？我也嫌它不够露呢。这种裙子就得穿这种 feel， 这 feel 也太什么太呀？我还觉得不够惊艳呢，试这么多套了。你等着。啊？不会吧？还换呢？弄个领结在这儿。姐啊！
真敢吃啊！真敢的，真敢吃。我算了，看看。yes， 就是这套了，还有点意思了嘛？来，太棒了，完美。你干嘛呀？哎呀，不用这样吧，哥哥。太棒了！等等我，还差一点。嘿嘿嘿！不用了，哥哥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！啊！郝主任，我去给你倒点水，倒什么水你？不是，你穿的这什么呀？今天你怎么穿成这样就来了？你怎么想的呀？啊？我没怎么想。不是你这脑子你，实习生着装规定给我背一遍。实习生实习期间必须得穿工作服，不能穿便装。对呀，明知故犯是吧？啊，什么目的？我没有目的。宋暖，上次漫画那事儿没出够风头是吧？公司不是你的秀场，你要是想在公司出风头，得拿出成绩，明白吗？你要是靠这个，没水准，真的太没水准了。汪总，他这个今天是，要去那个排练。去协奏公司排练，对吧？对啊，要去演出。啊。就反省去吧你。便利店。不用，我在这待着就行了。
哎，你要的员工手册，谢谢啊。你没事吧你？我也没有办法呀。但是我也觉得这个发员工手册很多余。当着汪总直接下达的命令。我不是说员工手册，我是说你这穿的，你别告诉我这也是汪总直接下达的命令。辛苦了，加油，加油。你好，这是你的员工手册，辛苦了，加油！你好，这是员工手册，加油！穿成这样，下午好，这是你的员工手册，辛苦了，加油！这是员工手册，加油！哎，你看到那个新来的实习生了吗？这也太劲爆了吧！这整个一个夜总会女郎啊！她都跑了一上午了，在各部门间发什么员工手册，是什么意思呀？生怕别人没看到她有多美吗？啊，你们说的是谁啊？就是那个好来的呀，叫什么宋暖的，好像。哎呀，反正啊，今天穿的，来。三位老师，这是你们的员工手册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这也太搞笑了，干什么人啊？这干嘛呀？这是还出来晃。受不了了，我非得为了一份工作来挑战自己的底线吗？我想放弃了。不是，你知道他们都让我做什么吗？特别奇葩，他们居然叫我。我小朋友叫我们了，我回头打给你。那个策划方案发到你邮箱了啊。你在干什么？这不是我的盒饭吗？你为什么要吃我的盒饭？哦，我明白了。这2天我的肉都是被你吃了吧？啊？没有。不光不让我吃，是谁的你也不能吃啊？可汪总发现室也有让我吃。什么？我让你吃的？
天胃不舒服，蓝色盒饭的饭你帮我吃了。陈姐，你觉得我会发这样的信息吗？这肯定有问题啊！来电显示是你的名字。喂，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还我！还我！那么多天短信都是你发给我的。张胜，你现在都敢冒充汪总了啊？对啊，就是我发的，怎么样？那也是你让我穿成这个样子的。啊，那不是我，这是你自己理解的，跟我没关系。你是不是人啊你？哎，干嘛呀？孙子，孙子干嘛呀？孙子，冷静点，你有病啊！哎，来看啊，把蓝饭盒里的肉加到红饭盒里，蓝饭盒里多加蔬菜。送暖，你让我回忆起了我的大学时光，你的热情就像火焰，就像春光。哎呀，JM 的工作压力实在是太大了，整个 JM 完全是灰色的。你明天愿意给我带来一抹春光，一抹亮色吗？你还真有才呀你！张胜，你就是个混蛋，你就是个臭流氓下三滥。我总觉得人坏起来都是有限度的，结果你就是无下限。你以为你把我整成这个样子，我就会崩溃吗？我就会滚蛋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不会。我为了工作，我都能忍。我就是痛恨我每天都还要见到你。你让我恶心，你让我想吐，我讨厌你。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，我1秒钟都不想见到你了。我不干了，这个工作我不要了。宋暖，张胜，这次玩笑开大了。让郝敏给送来。你的心情我特别能理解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张胜就那样是吧？要不我替你跟公司请假，回家休息2天吧。反正2位老总不是也在处理张胜呢吗？我说呢，啊，为什么肉都跑在汪总饭盒里去了？啊，我的饭盒里就剩下蔬菜了。哎，你小子聪明是聪明了，可惜都没用在正道上。大道理我就不多说了。反正这段时间你把公司上下搞得是鸡飞狗跳的，怎么处理你自己说吧。我觉得吧，这事儿我做的确实有点过，可是我就是忍不住。你看啊，哎，把这帮90后招到公司来了，咱们公司就快成幼儿园了，就差我们给他擦屎擦尿了。主任，你就别再劝我了，我已经决定好了，我要辞职。我这么傻，我自己真没有脸再待下去了。
好，我知道了。张胜，你过来。干嘛？你看看，这是你要的结果吗？宋暖刚刚跟郝敏提出了辞职。那我是不喜欢他，可是我没有真的让他走啊。不管你的出发点是什么，你都要承担自己恶劣行为带来的后果。这事儿我可以先不告诉你妈，但是条件就是，不管你有什么办法，得让宋暖开开心心的回来上班。我爸，宋楠，你在公司吗？嗯。忙吗？还好。妈，情绪不对啊？我不想在 GM 干了。啊？谁欺负你了？也没有，我就是不想干了。嗨呀，女儿，别动不动就耍个性啊！不可以这样。好不容易找到工作，一定要珍惜这个工作，听到没有？啊？我知道了。好了，我现在不跟你说了，爸，我现在有跟朋友在有事儿啊。OK， 拜拜。哎呀，女儿闹情绪，也不知道现在社会上找工作多难。哎，这个是以后我要好好再教育她。宋老师，这么多年了，您一点都没变，还是保持着老师的风范。哎，陈伟，我看你倒变了不少。现在你给我的感觉啊，就像我们常常看电视啊，上面出现的那种成功人士。哎，您可千万别这么说，我在您这儿永远都是学生一个。那怎么着，宋老师，您还是要等到您的夫人和千金首肯了，您才能同意吗？可以这么说吧。要我说，您就接下这份工作，副总裁，听着多提气呀。再说，宋暖不是一个人在上海吗？她呢又是独生女，终归你们在一个城市，互相有个照料，多好。恰好呢，现在呢，我有这个能力，又有一个这么好的机会，天时地利，顺风顺水，多好的事儿！我不会做生意啊。哎，这都不重要，在生意场上，我讲究的是人品，人品在我这是最重要的，只有您才能让我放心。陈伟啊，这个对我们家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变动啊。这个给我一点时间。哥哥，这真的都怪我，真的都怪我，我应该拼死拦着张胜的，我不应该让他在这条损人不利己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真的，怪我，都怪我理解过度了。但我这不是也为他好吗？哎呀，最怪就是我不该把他那条裙子给撕更短了。现在不也无法挽回了吗？你说，宋暖现在得多伤心啊！他不会真的不干了吧？啊，那就不行。说我呢？凶手！哎呀，别这么说，人家现在肯定可难过了。让他说呗，反正我现在就是罪人一个。张胜，你要是个男人，就有个男人的样子啊！跟宋暖去道歉，写检查求原谅。我写了，我刚写了300份，让他随便拿好了。不是你，哎呀，你别说，我来说。这样啊，张胜，如果说就牺牲你一点点，就能赢得宋暖的原谅，你愿意吗？啊？我为什么要让他原谅？哎，你太高估他了。从我认识他起，
就没听他说过一次“对不起”这3个字。这事儿我可以先不告诉你妈，但是条件就是，不管你有什么办法，得让宋能开开心心的回来上班。我这个人就是不会道歉，所以我来找你们，帮我想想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。想到了，我请你们吃饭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到你说什么。哎，你这人怎么那么讨厌呢？怎么老针对人家张胜呢？你没看到人家已经降低了自己的地位了吗？行，别吵了，能不能给点建设性意见？我想想啊，宋暖这个人，我知道的，一般他不轻易翻脸。他如果翻脸了，他肯定不会回头的，所以你用常规的方法绝对没戏。那只能这样，剑走偏锋。这个好吃。可是他俩怎么还不来啊？估计在路上了吧？包场就是好，没有人。哎，来，高温还不知道热我，快点。我是无所谓，我怕你们受不了。不会。哎，宋暖最喜欢吃的鸭脖子在哪儿呢？这儿。不用，我不吃啊。你吃嘛，给你点的。你吃吧。就吃一口啊，我不吃。我真没心情吃这些，你们先玩吧啊！哎，别，钱都付过了。就是，这都是我们的血汗钱呢，我们包场了啊。你们今天我们喝鸡尾酒啊，一人一个味儿，每个人都不重样，好吧？啊，上酒。4位女士可谓是非常的幸运，恭喜你们获得了本店本年度您消费我买单大奖。不仅食物和酒全部免费之外，更值得期待的是，本店午后 Lisa 小姐将专门为你们献上热舞一支。那么下面就让我们有请 Lisa 小姐闪亮登场。想很有诚意的跟你道歉，你就给他一个机会呗。真是可笑，我就是很单纯的不想见到他。就是都是年轻人，笑笑算了。对呀，那是因为事情没有发生在你们身上。算了，哎呀！同学们，我就说没有用吗？浮夸是够浮夸的了，是不是觉得咱们不够真诚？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你有病啊！你打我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张胜，虽然我不知道你怎么惹了宋暖，但是我了解他，你一定是做了什么很恶劣的事情。宋暖她那么好的女孩，等我问过她，我再来找你算账。